在全球化发展浪潮席卷的今天，科技的进步拉近了世界的距离。天狮集团站在新时代赛道上，依托30余年全球发展经验，在数字化、跨境电商、供应链、营销模式赛道上领航世界。天狮集团荣心聚力，狮耀全球战略联盟业务发布会于8月2日下午在北京饭店隆重举办。发布会伊始，天狮集团董事局主席李金源先生以“超前一步，领先一路”为主题精彩发言，进行3新3全战略全球发布。随后，天狮集团 CEO 王飞先生进行天狮全球品牌战略和全球产品战略发布。缘起全球领袖俱乐部主席彭丹女士精彩发言，并为伊夫莱特姆阁下颁发聘书，聘请他为缘起全球领袖俱乐部副主席。随后举行了隆重的全球战略合作联盟签约仪式，华为与极客科技进行全球战略合作联盟签约，亚马逊与极客科技进行全球战略合作联盟签约，腾讯云与极客科技进行全球战略合作联盟签约，中国广播电视社会组织联合汇演员委员会与极客科技进行国际视频直播平台签约，中国下演电影学会北京盛众文化传播有限公司极客科技进行《爱在金边》影视拍摄签约，极客科技与天狮集团进行全球战略合作联盟签约，可尔跨境电商与天狮集团进行全球战略合作联盟签约， Globus 全球供应链与天狮集团进行全球战略合作联盟签约，乐生云狮智选业务推介海外 Comster 业务启动，天狮集团副总裁、新营销项目负责人吴曦女士进行云狮智选业务推介及新营销海外 Comster 业务全球启动 ，Comster 首批已开拓24个国家。蝶星天狮集团全球战略合作伙伴极客科技 V-Moment 推介，极客科技 CPO 王庚先生进行 V-Moment 全球战略业务推介。超越天狮集团全球战略合作伙伴科尔跨境电商全球面试，科尔跨境电商负责人 Anna Trofimenkova 女士发布科尔跨境电商全球面试。腾飞天狮集团全球战略合作伙伴 Globus 全球供应链全球化发展， Globus 全球供应链张忠涛先生进行 Globus 全球供应链业务发布。国内外媒体提问环节，国内外多家知名媒体纷纷向天狮集团董事局主席李金源先生提问。发布会在全体嘉宾的掌声中落下帷幕。未来，在3中全会的精神指引以及政策支持下，在全球众多志同道合的朋友们的鼎力支持中，天狮也将继续稳居全球大健康行业制高点，凯歌高奏高速发展，行稳致远谱写新篇。我们确信天狮会更好，我们会更好。